1、2、3、4，水中花莲意，我用双手来捧起，轻轻抚，慢慢片，风中吹你的气味。杜马伊心喜，弦仔轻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偏偏输予缘分的冲击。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新春的还在新春呢哈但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也是新歌这是刀马旦刀马旦这是翁立友先生这个最新的歌曲当时也是闽西8点档市井豪门的片尾曲，作词作曲呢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石国人老师写的歌呢都非常的好听那这首歌呢是 F 大调4拍子的歌曲，就是1个小节有4拍啦那也速度呢是70，我们来听一下70速度1、2、3、4、1，它呢一下歌呢是一个呢这个京剧的这个一个女生呢唱的这个一声吹落满山雪当然我不是专业的这个这个京剧的这个演出人唱的没有他们那么好不过呢刚刚就是 solo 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破题这一句一声吹落满山雪很别致呢用这样子来破题，然后接下来呢前奏8小节才进入主歌我们来看一下主歌嗦嗦嗦啦嗦嗦咪啦哆哆哆瑞哆，一起来嗦嗦嗦啦嗦嗦咪啦哆哆哆瑞哆翁立友先生唱这首歌呢加了好多的转音我们如果行有余力呢就把它带进来水中花莲嗦啦这把这个嗦都带进来，水中花莲意，我用双嗦带进来，双手来捧起瑞哆，来从头，水中花莲意，我用双手来捧起哆瑞咪咪瑞哆哆，那哆瑞咪咪嗦咪瑞咪嗦咪瑞咪嗦咪瑞，这里还有一个1/4拍咪嗦咪瑞咪嗦咪嗦咪咪嗦咪瑞，这里顿一下然后才瑞哆瑞咪咪瑞哆哆，那哆瑞咪咪嗦咪瑞，轻轻抚慢慢片，风中吹你的气味，轻拉请带进来，轻轻抚瑞要带进来，轻轻抚慢慢片，风中吹你的气味，来从头，水中花莲意，我用双手来捧起，轻轻抚慢慢片，风中吹你的气味，咪啦嗦嗦啦嗦咪咪，瑞咪瑞哆瑞咪瑞哆啦，咪啦嗦嗦啦嗦咪咪，瑞咪瑞哆瑞咪瑞哆啦，来哆嘛嘛有2个音，哆嘛拉很短，收长，前短后长，这是一个切分音，前短后长的切分音。一有2个音收啦，心也是2个音，这个
凡是有2个音的这个地方呢这个字呢这个后面呢我们就是要唱它的尾音，比如说双手来捧起，它这个 re 呢就是要唱对不对？对，双手来捧起，轻轻呼慢慢，它的尾音是什么？这个哆呢要唱边风中吹你的气味。哆嘛，所以这个哆要唱什么啊？就是这个嘛的尾音，哆嘛一心喜，所以我有用蓝色的字来标出来，请大家要注意唱了。哆嘛一心喜，hen啊hen啊hen。贤仔这个带有3个音hen ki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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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re 这个哆要带进来 hen kim 声来响起 key 也是这个翁立友先生唱的，这里加了转音哆啦。来，我们从哆嘛来，哆嘛一心喜hen kim 声来响起霸王别姬，霸王别姬这里呢 key 有1拍但是这个没有休息，马上接拉嗦拉瑞瑞咪瑞瑞哆咪瑞瑞瑞哆瑞哆哆2 3 4，来霸王别姬拉嗦拉瑞瑞咪瑞瑞瑞咪瑞瑞瑞，这里最后的咪瑞瑞瑞哆瑞哆哆2 3 4。我们从 hen kim 这个哆嘛好了，从哆嘛再来。哆嘛一心喜hen kim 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一出戏。搁一摆来。哆嘛一心喜hen kim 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2 3 4。这个 kim 呢岳云老师呢打谱的时候有一点点疏漏，就是忘了把它圈起来，怎么样 kim 大家念念看 kim 对，没错，你念得很标准。kim 这个字要圈起来，为什么？因为它是一个闭口音。kim 更 kim 有没有弹钢琴？弹更 kim 有没有 kim 声？hen kim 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来哆嘛。哆嘛一心喜hen kim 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2 3 4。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我们刚刚说过这个一开始这个破题这个 solo 是一个女生呢，一声吹落满山雪狂，接下去前奏8小节，然后呢水中花莲意，我用双手来捧起，轻轻呼，慢慢片，风中吹你的气味。哆嘛一心喜hen kim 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2 3 4。唱到这里呢，换气之后呢，就主歌就结束了。接着要唱副歌，来，我们继续来看副歌。瑞瑞瑞哆咪瑞哆瑞哆啦3 4。副歌呢也是一样，跟主歌几乎一样。这个翁立友先生呢加了很多转音，请要注意这个比如说这个贵体，这个后面的这个哆呢，请唱它的尾音还有脑转音都要会记带进来我们唱歌词的时候不用唱，但是唱歌词的时候要带进来。瑞瑞瑞哆咪瑞哆瑞哆啦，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2 3 4。
哆哆哆啦啦嗦嗦啦嗦嗦2 3，哆哆哆啦啦嗦嗦啦嗦嗦2 3，这个音分呢，拉前面有嗦啦啊，这个呢拉嗦音分的冲滴，音分的冲滴，偏偏输乎音分的冲滴2 3。偏偏输乎缘分的冲滴2 3，嗦啦嗦咪咪嗦咪瑞咪，啦啦嗦咪嗦咪瑞咪，问我爱你太认真，问我这个嗦要带进，爱你爱咪嗦咪啦嗦咪爱你爱你。你爱你，那嗦咪爱你，记住了吗？问我爱你太认真，我这样慢动作唱，大家听清楚了吗？再来一次，问我爱你太认真。好，来，我们正常速度来，问我爱你太认真，咪嗦啦嗦瑞咪瑞哆。咪嗦啦嗦瑞咪瑞哆，问也是瑞要带进来，问你爱我无勇气，问你爱我无勇气，问我爱你太认真，问你爱我无勇气，哆哆啦啦啦嗦嗦啦，哆哆啦嗦嗦2 3。哆哆啦啦啦嗦嗦啦，哆哆啦嗦嗦2 3，这个3千是后半拍，3千听爱听3千听爱啊听。这个字哈，我本来想想说，如果大家不会念的话哈，要给大家注音一下。可是这个听实在不知道要怎么写比较好。这个听爱哈，来我再念一遍，大家仔细的听啊。这个台语哈不轮转的同学就仔细听了哈。3千听爱对你，3千听爱对你。好，来我们来猜。3千听爱对你，心为你痴再一次。3千听爱对你，心为你痴2 3。好，来，我们从副歌的头来。咱有相爱美丽过去，3 4，偏偏输乎缘分的冲滴2 3。问我爱你太认真，问你爱我无勇气，3千听爱对你，心为你痴。好，还记得这个字怎么念吗？3千听爱啊，再来一次，3千听爱啊，对你一心为你痴啊，过来。嗦啦啦啦嗦嗦啦，哆哆啦嗦嗦嗦，嗦啦嗦咪咪，来不断呢，哆啦嗦，哆啦嗦，这是一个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啊，这个不短，哆啦嗦，不短，不短，不短，来，我们从头来点，从前面来念。嗦啦啦啦嗦嗦啦，哆哆啦嗦嗦嗦，嗦啦嗦咪咪。我俩心咪，这个东西给俩好破的，把它撕破。俩心俩心呢，贴心啊，贴心个心肝啊，贴好开。我贴心掠去掠啊，那个肺裂开了哈，掠去啊，物件掠去，然后裂开了对，这个路裂，这个因为地动啊，壁裂一空嘛，我贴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叫你的名字，搁一摆来。我贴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瑞哆瑞哆哆，
啦啦嗦嗦啦嗦咪嗦，瑞哆瑞哆哆，啦啦嗦嗦啦嗦咪嗦，用尽生命也换不回着你。用尽跟刚刚这个3000一样，也是后半拍哦。用尽生命也换不回着你。来，过一摆来，1、2、3。用尽生命也换不回着你。嗦啦瑞哆，嗦啦嗦，嗦啦瑞哆哆瑞咪。对不起啊，这是低音的，我刚刚看错了。嗦啦瑞哆哆瑞咪，瑞哆啦啦哆哆啦嗦啦，嗦啦瑞哆哆瑞咪，瑞哆啦啦哆哆啦嗦啦。警告嗦，警告嗦啦瑞哆哆瑞咪，有没有？警告最后是分离。警告最后是分离，再一次警告最后是分离，爱到上深无有意，上深就是最深呐，最深呐，爱到最深哈就无药可医了哈。这个最深上深也是一样哈，深本身是一个闭口音的字，上深所以后面的这个哆呢就是它的尾音，还是闭着口的。还有呢上深这一拍呢是一个也是一样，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有没有啊？来，警告最后是分离，爱到上深无有意，嗦啦嗦嗦咪嗦咪瑞瑞咪瑞哆哆，嗦啦嗦嗦咪嗦咪瑞瑞咪瑞哆，莫放我做你去，我求你。莫放我做你去，我求你。唱到这里呢，力呢这个后面呢还有3拍，然后接下来有间奏4小节之后反复呢，反复要从哪里？从这里水中花莲衣又过开始啦哈，过来呢，又过唱个莫放我做你去，我来请跳高帽子2。哎呀，这里我忘了写是高帽子2，来放我做你去，我求你。刚刚呢这个求你呢也是一样，唱到这里之后间奏，对不对啊？那第二遍呢唱到这边呢就没有间奏啊，唱到这边马上要看到一个蛇钮呢，蛇钮在哪里呢？蛇钮要接副歌所以呢第一遍我求你之后间奏4小节反复从头唱，一直唱到呢放我做你去，我请跳这里31小节求你，然后呢马上接副歌，咱有相爱美丽过去又唱到呢放我莫放我做你去，我求你。这个高帽子3有没有？1、2、3、4，然后你看到一个这个符号呢 FINE， 所以这首歌呢唱到这里就结束了哈。所以这首歌总共呢要唱2遍半。刚刚第一遍我们滴滴答答就唱完了，有没有？好。我们再来唱第2遍，然后记得唱到这边呢，第2遍我求你的时候要接蛇钮呢要反复到副歌好，来我们来唱第2遍接副歌来。水中花莲衣，还记得吗？没关系，如果同学觉得有问题呢，就请立即举手或者拍拍手来提醒我，那我们就从那里又暂停，又再练习一下下，再往下面继续这样子效果比较好，比我们通通唱完了又回头来看，已经没记所以我们就来改变一下我们平常的练习的的方式来从这里来，1、2、3、4。水中花莲衣，我用双手来捧起，轻轻抚，慢慢片，花中找你的气味。
多马伊心喜，弦那琴声来响起，霸王别姬，咱最后的一出戏。2、3、4，来继续副歌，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偏偏输予缘分的创治，问我爱你太认真，问你爱我无勇气，三千宠爱为你心为你痴。我痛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用尽生命也换不回着你。情到最后是分离，爱到伤心无药医，莫放我做离去。我求你。接下去第2遍哦，我们现在唱的是第2遍，接下去谁牛要接副歌有没有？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偏偏输予缘分的创治。问我爱你太认真，问你爱我无勇气，三千宠爱对你心为你痴。我痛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用尽伊命也换不回着你。情到最后是分离，爱到伤心无药医，莫放我做离去。我求你。停。唱到这里呢，这样就结束了哈。这就是这首歌呢，2遍半哈。还有什么问题？撕心裂肺来，同学问说哈，我这个撕心裂肺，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这里很长要换气，你可以在这里换气如果你这里忘了换气，那怎么办呢？你一定要核心用力的 hold 住，那这样你大概就可以唱得完。还有刚刚同学提到这个撕心裂肺，常常会念错，怎么办我裂心贴心这个物件蛋呢有东西贴在墙上，我要给它撕掉，对不对这个贴落来，贴好半东西不要了废纸把贴好半，把它撕破这个壁因为地震呢，壁裂去一坑，对不对裂了一个洞所以贴心裂去我痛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搁一摆来，我掠心痛去，不对来，我痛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掠心痛心物件甲痛互半，掠去所以这里我痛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我想是这样刚刚给大家说明了，我自己的也搞混了我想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这个特别的地方呢，我们就要特别的处理，怎么样多练习几遍你唱熟自然就会好了那我就比如说这个物件给跳好不把不要的废纸给它跳掉给它跳掉所以这个要用跳这里裂的一个洞裂去裂一坑我痛心掠去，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好，这就是今天呢介绍给大家的翁立友先生的最新的歌曲《刀马旦》这个段啦刀马旦这个是这个小段，目睭看电线有没有？刀马他这里有唱刀马一心一，所以这是个刀马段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